朱元璋很虔诚的点起一股香来，跪在拜殿之上，面对真武大帝的金身，心里默默的祷告：神灵在上，信是弟子朱元璋在下，如果能保佑我平安脱险，我在襄阳别出了事儿，将来一旦有了条件，我重修庙宇，另塑金身，绝不食言呐。朱元璋祷告完了，很虔诚地磕了几个头，马小姐也磕了头了。他们又打庙中出来，在山门的外头找个地方休息休息。这时候一转身，何尔愣范永年没了。朱元璋心说话，这几个人怎么这么别扭，年纪轻轻正叫人操心，说烧完香咱就走，你们这一转身哪儿去了，等着吧。左等这几个徒弟不露面，右等也没回来。马小姐也急坏了，丈夫你找一找吧，这几个人年轻人就爱惹事。朱元璋一听也有理，你在这坐着别动啊，我去看看。让马小姐坐在一棵树下，朱元璋提着袍子转身去找，庙前庙后庙左庙右，在人群之中穿来穿去，嗓子都喊破了，也没找着这几个徒弟。可把朱四爷气的，这要回到滁州见着我舅舅，非告你们一状，这种人往后不能带他们出门，这不没事找操心吗？他正着急找着，就听后边有人喊：师傅，师傅。一叫师傅，朱元璋一回头一看，张长江他那三徒弟在后头跑来了，一把手把朱元璋拉住：师傅可了不得。怎么了？哎呀，别提了，刚才您呐跟夫人到庙里烧香，我们几个在外头待着闷得慌，有人说这山后头摆了一座擂台，我们打算到那看看热闹，哪知道到那擂台那一看，可了不得了，何二愣范永年我这俩师兄跟擂官发生了口角，叫擂官全给打坏了，现在摁在台上还揍呢，我们撒脚跑回来给您送信来了，你看怎么办。朱元璋恨得牙根都刺眼，心说你们惹什么祸呀，放屁这么大个功夫，你跟内官急了眼了，这怎么回事儿？这是有心不管，回去见舅舅没法交代，有心管不定又出什么事情。没有办法，朱元璋一想救人如救火，去看看吧。师徒二人转身就来到后山。您说这个擂台摆的地方很特别，哪没人在哪儿摆的？在真武顶的后山有一个川叫老龙沟，三面环山呢，当这个盆地，这擂台就摆在这儿。在这个地方行人都很少通过，烧香的人也不上这儿来。那说摆这么个擂台干什么呢？书中代言，武汉三镇有个副元帅，姓陈，叫陈野仙。这下他坏了，今年50挂零了。陈野仙有个独生子，叫小霸王陈龙。这陈野仙是野心勃勃呀，心说我都50来岁了，哎，我得把我儿子培养起来，让他接了我这个班儿，
我将来退归林下了，让他坐我这把副元帅的椅子。因此他花重金贿赂左班丞相萨敦，让朝里这些掌权的给说几句好话。这么说吧，这些年的刮减地皮，把老百姓的血汗全都送到京里了。京里这些大官们都得了好处，自然替他尽力，在皇上的面前保举小霸王陈伦，说他什么文才武艺样样精通，可以实授湖北三镇的副元帅。但这个事情不巧被四宝大将太师陀陀知道，老陀陀也是元顺帝的叔叔，在朝里头比较正直，这陀陀把这事儿给驳了。老陀陀心里明白，说陈伦小小的年纪，他有什么资格能当副元帅呢？不用说，陈野先是花了钱了，谁都同意，我不同意。他在元顺帝的面前给奏了一本，把这事儿给驳回来了。陈野先是又恨四宝大将陀陀，又恨自己的命运不济，最后他又买弄官府，萨敦这些人又给他使劲儿。皇上采取了个折中的办法，元顺帝传一道旨意，说这么办吧，真有才还是假有才呢？姑没看着，也别屈了他的材料，怎么办吧，奉旨立一座擂台，你们选个适合的地方，让天下的举子前来打擂，如果在十天之中他能压盖擂台，谁也不是他的对手，姑就加封他副元帅。如果在十天之内他要打了败仗，那就算白来，这官就不给了。陈野先奉旨之后又惊又喜，喜之喜儿子当官有了眉目，惊之惊这一立擂这事不好办呢。天外有天，人后有人呢，就凭我儿子的能耐，能不能赢得了天下的英雄呢？但是陈野先老奸巨猾，又不敢抗旨不遵，就选了真武顶后山懒龙沟这么个好地方，谁都走不到这儿来，心说这十天糊弄过去就得了。他也没贴布告，也没发通知，蔫不溜的把擂就立起来了。陈野先还怕不保险，每天带着500军兵在这亲自阵擂，是阵擂吗？给他儿子丈了眼儿，最好把天下的人都吓住，谁也不敢上擂台，他儿子这副元帅就算到手了。咱这么说，立擂开始到今天正好是第十天，今儿个要过去，他儿子就当了官了。要说这一天有人打擂没有？没有，一个登台的都没有。这爷俩每天吃饱了喝足了，来的擂台，小霸王陈伦到台上走那么一圈，虚情假意的让一让，那台下也就是有个10个人8个人的。在这十天当中呢，风声附近能知道了，有一些山林的樵夫啊，本地的老头老太太来看热闹，也凑了个300-500的。这些人谁敢上擂台？这事要不就是巧，何二愣、范永年几个年轻的没事溜达到擂台来，他一看这有意思啊。何二愣、范永年觉着不含糊，我们两个老师，头一个老师是李春，第二个老师是朱元璋，我们哥几个下了苦功，弓刀石马步剑样样精通啊！到擂台上比一比，哪知道俩人上去全都叫人打败了。
正这时候，朱元璋领人赶到的。等朱四爷在人群之中穿在擂台的前面一抬头，一看这座擂台跟野台子戏差不多，擂台高的架在1丈3尺左右，前面有1尺多高5色的栏杆，两旁边有梯子，芦席搭着棚，上的一无对联，二无标志。再往旁边看，有个看台，看台下拴着一匹宝马，叫花斑豹。鸟翅环德胜钩，挂着口3挺大砍刀。往台上一看，坐着一员武将，这人铜盔铁甲，大红袍，腰悬宝剑，50挂零的年纪，5绺的须髯。在后头站着不少军兵。朱元璋是不明白怎么回事，他哪知道这就是三江的副元帅陈野先在这给他儿子助威。等朱元璋来的时候，抬头往台上一看，台上有个棒小伙子，这家个头并不高，身高在6尺左右，都可有宽使劲，肩膀就有2尺8寸，前后这身子骨滚圆呢，长着一个脸蛋子，黑中透亮，亮中透明，黄焦焦，满脑袋带卷的头发，头戴软包巾，身穿青剑袖，腰扎板带，看出来这家子有把子力气。不用问，这就是小霸王陈伦了。这是那个累官了。再看何二愣范永年，两个人在一块摞着，让人用大脚丫子蹬着，抡拳胜揍啊！台底下的老百姓之笑，揍一拳头，陈伦骂一声：“切！你们哪儿来的？真他娘胆儿大，不嫌害臊啊！”就你们学的这点破能耐，也敢跑到擂台上献丑来？哎，是跟老师学的吗？跟你师娘学的吗？还是跟你师奶奶学的？哈哈哈哈！今天爷爷要打不出你们的屎来，算你们昨天晚上拉的干净。朱四爷气的心呐，好像在嘴里头都蹦出来。但是见此能不救吗？朱元璋看罢多时，撩衣服从梯子上了擂台，紧走两步，躬身一礼，泪观喜怒，小可这将礼过去了，泪观住手。这小霸王陈伦一听身后有人说话，这小子把腿一抬，唰，跳出圈外。什么人？这时候何二愣、范永年两个人也从台上起来了。哎，师傅，没想到今生今世咱还能见着。退了下去。在这时候，朱元璋也没工夫说别的，俩徒弟全都弯着腰从台上下去。那个擂官陈伦一听，哦，怪不得俩大个老说找他师傅的，哦，这就是他师傅，还长得这模样啊。哎，那俩大个是你教的吗？不错，正是我徒弟。擂官呐，你原谅我，这俩徒弟有点半吊子250，办事不周，多有得罪，请擂官高抬贵手，饶了他们吧。啊，当然了，我这当老师的有责任，回到家中我要严加管教。再见再见。朱元璋这叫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，现在不敢惹事，说了几句客气话，转身要走。和这小霸王陈伦
认为朱元璋怕他，噌往前一窜，把俩胳膊一横，把朱元璋的去路给拦住。这人你倒说的轻巧啊，上嘴唇他妈一碰下嘴唇，就这么就走了。哎，当徒弟的不行，你当老师的有责任。我告诉你，爷爷还没打够呢，既然你徒弟走了，你接茬替台奏，赵拳赵祖四爷就是一拳。朱元璋往旁边一闪，底下啪又是一脚，朱四爷又一闪，地上嘣又一拳。哎呦，他是奔着橛子拉屎，还登上劲来，左一拳右一脚，朱元璋弄得真没辙了。朱四爷一想，这天下不讲理的人有的是啊，哦，我说好话说的还不对了，走又走不了，围着台就叮叮叮乱转，把台下的人都恨得都冒泡了。玩那位，你没能力上什么擂台呀、啊？让人家欺负这模样，你倒还手啊？他还什么手？他不会练武。你没听内官说吗？那跟师娘小的，不怕没好事，就怕没好人呢、啊。朱元璋一听这话，腾着我就上，心说谁跟他师娘小的？哎，你们说话的嘴可够损的。哎呀，大元朝还有个好吗？贪官污吏遍于天下，凡是欺负人的全都沾光。难道说我朱某就受他这种侮辱不成？朱元璋的火又上来了，要不怎么说他性如烈火呢？再一看拳头奔自己当胸而来，朱四爷一跨步，哎，他闪过沉沦这一拳，赶紧伸手使了个金丝缠腕，躺这一把把小霸王沉沦的腕子抓住，底下跟着使了个扫堂腿，你给我啪起得了，噗啪扑通，沉沦还真听话，整个摔了个高坑屎。可这小子不服气儿，在地下一个鲤鱼打挺蹦起来，就奔了台后了。奔台后干什么？那摆着兵器架子，什么刀枪剑戟斧钺钩叉，长的短的，什么家伙都有。就见这家伙跟疯狗一样，啊，呲，拽出一口朴刀来，双手抡刀，搂头就剁，跟朱元璋玩了命了。朱四爷一看，哎呦，你要想躲事儿也躲不了。大概我就是这么种命，怎么拿刀谁受得了？要不拿出点真格的来就完了。朱四爷二次跟他动手，使了个空手夺刀，最后把小霸王沉沦的刀给夺过来了，也是寸劲儿。朱元璋夺过刀来，使了个秋风扫败叶，也叫墨刀斩，这一刀奔小霸王沉沦的脖子，认为他能躲开，把他吓跑了就得了。谁知道沉沦没躲开，这小子一拨了脑袋，这一下把吃饭的买卖给拨了下来，死尸摔倒，鲜血崩流。朱四爷把刀一扔，哟，坏，这下可惹了大祸了。有道是人命关天呐，这不坏了吗？正在这时候，单表三江大帅陈野先，每天领着当兵的摊压地面，给他儿子在这撑腰。哎，觉着十天到了，儿子这个副元帅是没问题了，谁成想脑袋掉了，当爹的能不难过吗？陈野先哎呀一声，几乎摔倒，
棋牌官们过来把他扶住，就见陈野香破口大骂：“来人，把杀人的凶犯给我抓住！”令箭下来，当兵的马上开始行动，500多人呜一声就包围了擂台。看热闹的老百姓全吓跑了。到了现在，朱元璋也就豁出去了。再看他手提朴刀，由打台上蹦下来，当兵就往上一围，朱四爷抡起这口刀，上下翻飞，杀开一条血路，顺山道就跑。往哪儿跑啊？他那意思找着马小姐和二愣范永年梅四祖马登云，把这事说说，快跑呗，就是这个意思。但是有那么句话吗？人慌而不摘路。由于他想的太着急了，也没变东西南北的方向，把道跑错了。当兵的在后头就撵，远了用箭射，近了用枪扎。朱元璋怯战怯退，身上也受了2处轻伤。感情他奔后山跑来了，跑来跑去，正跑到悬崖上，朱四爷往前一迈步，低头往脚下一看，哟！再看一眼瞅不着见底呀、啊，这山跟刀削底呀、啊，底下冷风透骨，一步要迈下去就粉身碎骨，走到绝路上来了。莫回头，再想找路不行了。就见当兵的扇子面形在后头追上来：“别让杀人凶手跑了，抓住他，他跑不了了！”啪，吱吱吱，箭如雨下。朱四爷又莫回头了。哎呀，这可怎么办？朱元璋一想，我宁愿跳悬崖摔死，我也不能叫他们抓俘虏啊。这要抓住严刑拷打，我零受这个罪，我受不了。想着这把牙关一咬，心一横，心中暗自思想：妻呀、啊、哎，舅父，姐姐，今生今世咱见不着了。我朱元璋先走一步了。他把掌中这把刀先扔下去了，扔完了刀，他把衣服往脸上一蒙，把眼一闭，当时是张口结舌。